靳时川。来了，这么早就来了，不会等很久了吧？刚刚来。那我们开始吧。嗯。这一次来到集训队，主要是有两个任务。第一个任务就是培训新消防员，成立地震救援队。第二呢，就是训练搜救犬。配合日后的救援工作，时间紧任务重，所以想跟你商量一下接下来的时间安排。目前阶段消防员训练和犬只训练是分开的，我个人建议训犬初期结束以后，人和犬可以一起训练，这样的话既可以迅速提高人和犬的默契配合度，又可以节省时间提高效率。还是分开吧，我不亲自带犬。是因为追风吗？我知道他牺牲以后，你有很大的……我不想提追风的事。靳时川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十年前。地震以后，我就很害怕下雨打雷的时候待在黑暗空间里。不用害怕，有我在。要不我们继续对一下我们训练搜救犬的日常好吗？嗯。雨停了，我去犬舍看看。我去检查一下明天的训练设备。来了，怕你害怕。我数一二三，我们一起跑。一、二、三。我眼中的光沉淀了时光。指引我徐徐而来。靳时川，知道吗？认识你的那天起，我走的每一步都是为了走向你，
就像环状的卫星轨迹，无论我走出多远，总会再回到你身边。这是我的轨迹，也是我的轨迹。靳时川，总有一天我要走进你的心里。到了。嗯。晚安。晚安。嗯。谢谢你啊。哦，不用谢。记得吹头，不要冻感冒。喝点热水，我先走了。晚安。嗯。